通过创造不同的高低变化，我们可以最大限度地争取日照。这种设计不仅能够保证庭院的光照，也能够增加空间的层次感和视觉效果。当从别墅二层俯视该项目的时候，会发现梯田般的台地和折叠面创造了一个光亮花园，这样光影和空间最大程度上达到了动态平衡。他们通过俏皮的设计汇集传统、情绪和氛围，并且提供静态与动态功能的组合，完成了我们的主要设计理念——惊喜之旅。原想家，您身边的造园专家。